有很多困扰于有富贵包的人呢，他往往他的头呢在形态上是非常往前伸的，而且这种人睡眠质量很差，他往往往那儿一打盹儿就能很快的看起来似乎在睡着了，但是呢，往往呢稍微有惊动呢，他就会清醒，而且睡眠质量其实并不高，并且最讨厌的就是他睡觉往往打呼，这个不仅让他自己很困扰，而且也会打扰到别人。你会发现这里面忽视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往往这种人头前伸，是因为他的整个的胸廓的位置不对，所以导致了这个人呢上胸椎过度的屈曲，所以他下段的颈椎呢也会过度的往前，所以这个人就会成为什么呢？他整个人因为他伴随着驼背，这个时候他的眼睛呢不能正常的看向前面，只能看向下面，所以他为了去代偿让自己看向前面呢，他又开始这样的折叠了一下，他也同时为了去打开自己前方的气道，因为他的通气的气管呢可能在头前伸的这个位置上更容易受到压迫，所以它就形成了为了能够呼吸更通畅，它形成了一个整个人圆肩驼背，然后脖子往前伸着，再把自己的头折起来。这种人还会伴随着整个后脑勺会有一条或者两条的褶皱，整个人看起来非常的猥琐，就像一个乌龟一样。那么这个时候可能我们简单的用一些对自己颈部和舌骨重新定位的位置，这个时候能够更好的去帮助到他恢复合理的舌头的位置，来改变颈椎的位置。因为我们的舌头其实是一块非常重要的肌肉，它能够干嘛呢？它能够更好的承托起我们的整个颅部的重量。但是我们不知道的是，我们天天去听有人说舌顶上颚，那我们到底该怎样重置舌头的位置，来改变我们睡觉打呼而且头前伸的这种状态呢？好，我们首先要看一下这个图，这个图上侧面呢，那个蓝蓝的呢叫做舌骨。如果我们从我们的下巴往下摸，软的，当你摸到一个硬硬的，像一个马蹄铁一样的小小的骨头，这是我们的舌骨。而我们后面的颈椎呢，在我们的前面的舌骨和我后面颈椎之间呢，是有一段空隙的，它会有我们的食道，有我们的气管，有我们包裹着气管和连接舌头的一些肌肉。那这个时候我们要做点什么呢？有一个非常好的练习，可以让我们感觉到，如果你练习对了，你立马会感觉到你的整个胸腔的前后能够感觉被撑开，你会感觉到你向前伸的头会不自觉的回到一个合适的位置，你会感觉到自己下垂的头似乎因为舌头的位置合适了，有强烈的支撑感。所以我们接下来呢，在坐姿可以尝试练习这个动作，而且由于我们的舌头和我们的迷走神经还有非常紧密的关系，如果你练对了，你立马会明白什么叫做真正的舌顶上颚，什么叫做口舌生津。好，这个时候呢，我们一只手呢放到我们的舌骨的位置，我们要去感受它。好，找到这个像小马蹄铁一个 U 型的，好，轻轻的碰到它。另一只手呢放到我们脖子的后面，我们要感知的是在我们的舌骨和我们的颈椎中间的这个区域，它应该是一条畅通无阻的通道。我们可以想象的是呢，我们的这些舌后面的肌肉呢，要负责把我们的舌头拉向后方，把它拉向我们后面颈部的方向。好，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做什么呢？我们将自己的双手放到自己的下巴上，好像开抽屉一样，只是保持轻轻的捏住，往前方拉动。你只是知道我的下巴要保持向前的意向。好，这个时候我的另一只手放到我的颈椎，好，我去保持我的整个舌头，我希望我的舌头能够好像回到我颈椎向后的这个方向。好，我就去做出将我的下巴往前，但是我感受我的舌头不停的往后。你会发现随着舌头往后呢，它会自然的向后开始贴住我们的上颚，好像一朵喷泉从水面涌出一样。
好，你开始保持这个位置，柔和的做呼吸。可能随着你柔和的呼吸，你会感觉到你的气管、你的整个胸腔内在有很多的紧张。保持这个位置，一直感受维持住你的舌头向颈椎后方的这种意向，保持你的下巴向前的这种意向，温和的做10次呼吸，然后放松，重复3到5组。你可能会发现这个过程中，你越来越感觉到你的头不自觉的好像被某些力量拉向了后方，你的脖子变得越来越轻松，你的整个胸腔的前后感觉到强烈的撑开的感觉。也许做完之后，你会发现你的肩膀变得很放松，你的头前伸的这个位置感觉到了非常强的头被自然拉向后方。所以如果你睡觉打呼，而且睡眠质量很差，并且伴随着头明显往前伸了，你可以去做这个动作，有空每天去做3到4次，也许它对你的体态以及你睡眠的问题有很大的帮助。谢谢大家。